民国七零年代开始，卡拉 OK 开始风靡了台湾大街小巷。然而美秀和好友孟娜所开设的这家卡拉 OK 店，在嘉义地区可以说是生意最好的。开幕三年多来，客户是有增无减，常常座无虚席。男人们都是因为美秀和孟娜的绝代风华慕名而来，美秀和孟娜也深知自己美貌是吸引男人的卖点，所以他们也丝毫不吝啬展现自己婀娜的身材，尽量满足那些猪头式的中年男子。对他们而言，凡事向前看，反正只要有钱赚，什么都好说。而说起他们不怕咸猪手的秘诀，就在于把每一个想要吃他们豆腐的男人看成一颗大西瓜就可以了。很棒耶，你这条头哦，薪水足够多呢。我500块，我这条500块的。俗话说胸大没脑，这句话完全不适合用在他们的身上。做生意他们可是一把照。大哥你好，买单了。总共700块尔啦。啊，请包冰夹爱五十块。哎呦，你当的啊！你敢知啊？那边夹是我亲手做的呢。你有感觉那边夹夹的，你就来这边夹，安怎甜的？那外口的边夹哪会比你？所以计较贵淡薄啊，你讲对不？好了好了。林总哎，你就大方哎，他300块我做几步哦？这，哎呦，你有影就大方，就有气魄，就有阿萨利的，我想甲伊这款查甫人啊。真实的啊？当然是真实的啊！你也听听来哦，那无我就想。无问题啦，无问题啦。好，来，林总来，我送你出去哈，来，先行哈。哎，还较早来哦，知影无？好，拜拜，孙佳哦。好，我明早来哈。孙佳哦，美秀啊，美秀啊，恁大官调香进来啦！恁大官调香啊啦！来啦来啦！哎呦，阿爸，恁来变个安尼啦！哎呦，美秀啊，我腹肚枵，我要食饭。美秀啊，唔是我爱讲你。恁大官巴肚枵要找你，啊，搁找无路。啊，讲哦，伊伫咧半路，搁去拄着狗仔，去予狗仔追啦，啊，跋到安尼啦。迄好佳哉哦，是我拄好经过遐呢，啊无，伊毋知要变啥物款啦。是讲哦，你做人心腹的哦，毋通安尼啦，你苦读一个老大人啦。我哪有啦？阿爸，你食饱，你袂记哩哦？点半钟进前，你才食暗顿的啊，哪一睏啊就巴肚枵啊，哈？哟。我吃饱、哦。嗯。就还我袂记啊呢。美秀啊，原来是安尼哦，个人啊后摆较注意的呢。我知啦，阿姨，多谢你哦。啊，无代志，我先来等，人到你啦，好，多谢。阿爸，你看啦。妈，阿公。哎、欸，小婷，宝石转来啊，巴肚会枵无？还袂吃呢。查公，你去吃点心吗？我吃饱，我袂吃。阿爸，我吃无紧啦，饮茶好不好？敢会用诶？当然会用子啊！小心紧诶，查公你去。阿公，行。阿美女啊，你又回来啊？你卡是哪里无哈？台湾人家遐啦无酒通啉啊啦。歹势，啊这路会塞车，来啦，倒三工者。阿美女，你先弄一下哈，我先来走。哦。唔免你定加好心啦，唔系安尼啦，师傅，教我就好啦，好。嘿嘿，
在外人的眼中，美秀是个颇能干的女人，她精明干练，手腕灵活，有时甚至还有些小气，是个爱占客人便宜的老板娘。不过呢，却把自己的家撑持得很好，一个有点老人痴呆，时而清醒时而迷糊的公公，一个裹了只脚，不过还算身强体壮又长得体面的先生，加上聪明乖巧又懂事的女儿。不明白内情的人或许会觉得美秀这个家庭还算幸福，可是谁又能想到，美秀这个家庭却在民国1978年5月发生了一件震惊嘉义地区的大事件。刚才在起酒笑，我看无代志啊。那明仔载吼，敢无去小看嘛？我来滚来滚，我叫来叫来等来。只是第二天早上，美秀的家里还是没有丝毫动静。好奇的邻居前去按门铃，可是许久都没有人应门，众人的心里更加怀疑了。这件事一直拖到晚上，木娜等不到美秀来上班，忍不住跑到美秀家来，知道这个消息马上请来锁匠开门。等门一打开，骇人的一幕立时就映入众人眼帘。来来，叫个酒。这现在是什么情形？报告所长，根据王孟娜的描述，在晚上7点外时阵，伊来找陈美秀，结果发现柯准被强杀死伫个厝内，而且因厝内其他三个人嘛拢无看到人影。现场敢有找到刀还是其他证据？有，找到一支刀啊。你就是王孟娜？是啊，我就是啊。这个命，你知影什么人嫌疑上大无？嘿，俊杰，伊的脾气足无好的，得罪真侪人啊。我想吼，若不是伊之前伫侪人来找伊报仇，就是较紧的人来找伊讨笑，婆婆都杀伊来堵笑啦。啊，因厝其他的三个人？这我唔知影，不过我想吼，迄上有可能是予较紧的人抓去啦，因为我捌听美秀讲过，迄较紧的人吼，但因为社工，若是要把钱害出来，都会抓伊甲小婷去做趁食查某呢。原来是安尼啊。你即马随时带人去交警问个清楚。是。根据警方的了解，死者邱俊杰是个地方流氓，在15年前曾经犯有杀人未遂的前科，蹲了3年的牢狱。经过法医的初步鉴定，发现死者生前曾喝酒，很有可能是在喝酒当时被人杀害致死，身上的刀伤多达数十刀。伤口深浅不一，凶手可能不止一人，而残留在现场的凶刀却无任何人的指纹，这让整件事情蒙上了一层诡异的阴影。而更奇怪的是，陈美秀、邱小婷与邱茂山三人竟然离奇失踪，他们究竟身在何处？现在到底是生是死？而邱俊杰究竟被何人所杀？只是警方怎么也没想到，案件再追索下去，竟是一桩各说各话的罗生门。金泽先生啊，我真怀疑哦，这 Q 三哦，一定哦是美秀杀死的啦。哎呦，不是啦，是因大哥啦。哎呦，不是啦，是查某囝啦。哎呦，到底是安怎？哎，我先讲好啦。根据阿喜姨的说辞，邱俊杰跟美秀的感情本来就很不好。邱俊杰整天游手好闲，每天只会跟美秀要钱，要不到就打美秀、小婷跟茂山出气，反正就是一定得要打到美秀愿意给钱，他才肯罢休。不过前阵子不知发生什么事情，美秀手上拿菜刀，嘴中嚷嚷着他一定要杀了俊杰。你这真是，你买这个账本，你这真是，你这真是，你买这个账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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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
代志的经过哦，就是安尼啦。好啊啦，好啊啦，我讲给你听啦，金仔先生啊，其实吼，我已经注意真久啊啦，我早就咧怀疑吼，迄个俊杰一定会去互因老爸杀死啦。因两个吼，常常为着美秀的代志咧冤家呢。哦。听讲吼，是因大官媳妇有暧昧关系啦。啊，顶一阵啊吼，我搁听迄美秀的因大官讲，伊正后悔生这后生呢。我早就知影你遐尼啊唔食面哦，遐尼啊不守道，我出事就把你定定，让你死，别再把你害死啦。你娘嘞！你是阮老的呢，你哪有误托别人啊？好啊，你搁有迄个面堂啊？阿爸，你要偷打？哦，你凭啥在咧笑？阿爸，你凭啥？你敢怎啊？哎呦，唔是啦，迄天哦，我嘛在场啊，阿爸囝常常来冤家，啊，阮就无代志啊，警察先生啊，啊，我来讲杨秀琴查某囝，迄是有理由的啦。哎呦，伊查某囝偌车，你讲常常来冤的，我嘛伊都无路用啦，啊，常常欺负老母啦，迄话大声细声。我手了，我叫要掀起来，你知无？好一摆哦，我看手举刀呢，要杀伊呢。你都不知，我恐怖，你知无？所以我认为吼，你凶手，你定啥物件？不是啦，应该哦，就是你想啦。不是啦，一定是伊打官啦。哎呦，都不是啊，是查某囝啦。听到三姑六婆的话，着实让人更加迷惑了。而且三个女人为了坚持己见，转眼间就吵了起来。警员于是赶紧离去，回警局报告。当李组长得知后，叹了口气，因为在他办案这十多年来，从来没有一个案子像这样的越搅越乱，不知何时才能厘清真相。而这一切，直到邱俊杰的大姐邱秀莹的出现，才有了进一步的进展。你讲你知凶手是什么人？是真的吗？嗯，啊，当然嘛，真实的。组长啊，我跟你讲哦，凶手哦在陈美秀啦。嘿，对了对了，这个查某吼，为着钱，伊什么代志都嘛做会出来呢？唔呐，杀死因翁，佮诱拐阮小弟呢，连阮阿爸嘛，害要安尼死死混混去呢。我看这边吼，伊就是为了财产啊，唔只佮因翁杀死。听你咧放话，阮美秀就是这款人嘞。小查某，我无咧甲你讲话，你点点呐？哎呦！我想讲是啥呢？原来哦，是恁一对哦，一天到晚在遐笑受钱的小红阿婆哦，讲话哦叽叽叫啦，这呢也无水准。我唔知哦，是倒位来个先生在讲话呢？你这个小查某，不怪哦，不怪你哪会你恰恰死啦？对啊，就是因为安尼哦。跟我美秀啊，唔只这呢啊好，这呢啊吧，同款拢是吼，死红小查甫的下贱查某啦。是啦，我是真啦。不过吼，你迄个翁哦，上爱看我摇脚村啦，安怎？小弟，小弟，你要好查某啦哈？好啊，这是警察局，唔是恁厝内底哦。我无想过听恁讲遐厝内的代志，邱秀英。你讲陈美秀是凶手，你有证据，还是你有亲目睭看见哦？证据我是无啦，伊也毋过吼，你听我甲代志讲好煞，你就会相信讲吼，为虾米陈美秀是凶手啊？嘿，我美秀真毋是凶手啊！我靠，相信是恁两个啊！好好好好，我拄仔已经甲恁讲过，不准恁搁再吵。恁两个若是搁吵，我就用妨害公务来起诉你，有听？即摆恁三个啊，甲恁所有知影代志，拢总讲出来。在孟娜和秀莹的口述中，警方好不容易拼凑出一个完整的轮廓，而这整件事情的始末却诡异的必须得从邱俊杰的弟弟邱俊玲说起。那年美秀的父母相继死亡，一个人的生活让她感到很寂寞，很想要有个家，经由媒婆的介绍便与邱俊杰相亲。对啦，来，美秀，我甲你介绍一个，这个就是你今仔日要相亲的人啦。啊，伊吼就是邱俊杰啦，啊，这是因爸爸，啊，这个是因小弟，啊，这个吼就是因大姐啦。大家好，邱三，我来讲哦，阮美秀吼不但生得水，而且阁那温柔乖巧，哪会当娶到伊哦，一世人拢免烦恼啦。啊，看起吼阁袂歹啊。哎，吼，徛起来，看我身材。
李秀啊，你得要好好把握机会哦。你还知哦，俊杰也是因苦家的大后生，在咱隔壁总是安尼有头有面的人呢。因家开美店，食穿拢免烦恼啦。美秀对俊杰没有好感，看着俊杰的槟榔嘴、吊儿郎当的样子，就像他那整天只会喝酒、打母亲的爸爸一样，嫁给他怎么可能会有幸福啊？但是美秀还是十分礼貌、客套地应对着。一等到邱家人全部离开后，美秀便马上告诉媒婆说自己并不喜欢俊杰，并要媒人帮忙拒绝这门亲事。媒婆眼见说不动，隔天也只好到邱家老实说。这查某囡仔吼，看起来乖巧乖巧，我嘛足介意。阮做起来当娶伊做某是伊的福气啦。啊，不过人都无介意，咱嘛无话讲，拢是我做起来，方看起来足无正经的。阿爸，好歹我嘛是恁囝嘞，搁再讲啦，迄、那个破吧，我根本就看袂上吧。伊即马来我面头就甲我跪个，甲我拜托，我嘛不爱啦。好啊。做起来，做起来。这个死囡仔要甲气死啊！一点都唔知检讨家己，要交啊，交一寡都无出过朋友啦。继续安尼落去，一世人都娶无某个啊！阿爸，你莫生气啦。既然阿娘伊无介意，咱就莫阿勉强啦。对啦对啦，阿桑，阿姐啦，你啦，你莫生气啦，阿无无代志，我先来走。好，我送。虽然这门亲事吹了，但是爱神的箭却射中了俊霖的心坎。当俊霖听到俊杰说不喜欢美秀的时候，他心里真的松了口气。他决定一定要好好把握这个好女孩。但为人老实、生性害羞的俊霖，虽然下定了决心，但还是挣扎了许多天才敢把美秀约出来。你找我有什么事情？我到底是什么代志啊？我介意，请你跟我交往。你是在笑啥？无啦，我只是心里无准备尔。我知影，我安尼要求有一点仔过分啦。啊，不过我无啥会晓讲话啦，请你相信我，我是真正介意你。这时，美秀的心里怪怪的，因为她才刚拒绝了俊杰，紧接着俊霖就跑来跟她告白，这实在很让人无所适从。不过，美秀也不禁在心里比较着，俊杰外表好看，但行为举止却讨人厌，而俊霖长相平凡，但人却憨厚老实。这次的告白后，俊霖就开始对美秀展开攻势。他每天早上都站在美秀家门口，等着美秀出门上班，然后他会拿出刚买好的早餐送到美秀的手上。没有家人关照的美秀，每当从俊霖的手中接过热腾腾的早餐时，心中就会莫名地产生一种幸福感。日复一日，美秀渐渐对俊霖有了好感，很自然的，两个人变成了一对情人，终于在众人的祝福下结婚了。乖媳妇呀，啊，较早生一个孙，阿爸抱起，来，这红包给你。哎，出去啦！莫讲我这查子哦，爱念你啦。你也看卖啊，今即卖两俊玲拢比你较早结婚的，你嘛较加油的。啊，万不你这个查某，真正替咱家生一个查甫孙。我跟你讲哦，阿爸紧抓万哦，会甲财产拢给伊。Thank you.
佮生了真水，身材嘛真赞，算算的应该是袂歹。不知怎么的，美秀一看到俊杰就觉得不舒服，也不是说他怕俊杰，而是俊杰有种邪邪的坏，隐约散发着一种危险的气息。哈哈哈！哎，搁刷落去吼，剩阮俊杰来的分数啦，袂拢无啊，到时阵嘛爱请你多多帮忙哦。区长，你红包若包卡大包嘞哦，绝对让你满意的啦。哎呦，啊这应该，来，有，这个红包给你。应该。对啦对啦，想袂到阮小姐这么好命，啊，娶到一个哦这么水的某，连我都想要带去你洞房哦。好想在。阿姐，美秀并不想理会俊杰的嘲讽。可是，在晚上宴请宾客的时候，俊杰却不断地找机会挨近他的身子，在他的耳边吹气，这更让美秀觉得浑身不舒服。好不容易酒席散了，美秀以为可以好好的休息了，谁知道一桩令他心底发毛、内心充满不祥预感的事，却毫无预警地闯了进来，更埋下了他日后无数挥绝不了的劫难。阿兄，小姐，啊，爷，哥哥阿兄出来你一杯。阿兄，我袂用去叫你妈啦，叫你妈就醉啊。我不管啦，行啦。阿伯，春玲今仔日啉真多啊，你莫灌伊酒啊啦吼。靠爸呀，我阿爷代志哦，甲你啥地代啊？爱你管啊？你是我区准计无要治的，才会嫁予春玲呢。你是啥物态度？你还跟我大细声啊？哈！阿兄，你啉烧酒醉啊啦，行。靠腰啊！像我啉烧酒醉啊！我做清醒啦，无爱啦，总过来啊！你别再跟你小弟撸啊，好不？你别困啦，无爱啦，行啦，阿爸，我没听啦，哎呦，阿爸，去困啦，我好你要困要困。美秀，你莫管阿兄哦，伊啉烧酒醉啊，唔知影家己咧讲啥。俊林，奇怪呢。啊！恁两个兄弟啊，个性奈差遐尼济？其实吼，我阿兄哦，足疼我的呢。我细汉时阵吼，我若是去用拍、去用欺负吼，伊拢会跳我出去哦。美秀，啊？咱是毋是好来去睏啊？俊杰一股欲望无法发泄，又在酒精的催化下
终于酿成了大错，更因为这次的重伤害事件被判有期徒刑3年。一家人对俊杰的突然入狱都表现得无奈和哀痛，只是美秀的心底却大大的松了一口气。以女人的直觉，美秀觉得俊杰将来一定会带给她很大的麻烦，而如今俊杰入狱了，她心头的那颗大石也总算是暂时放下了。爸爸，您点好。大哥，你出来啊！你来等。哎呦，阿爸，我等下家己后头厝看你，安尼个累呢。啊，徛伫遐咧创啊？未晓到一包茶，我给恁姊夫啉了。一礼拜哦，就害阮小弟坐家啦。真正是哦，扫秋千转世。莫怪，莫怪你家己的爸阿母嘛去去死。阿爸，你看啦，这就是你的好媳妇啦。我才讲伊两句话，你就安尼。好啊，你莫讲啦。阿爸，我是为你好呢。我看，你要把你的钱顾好好势好势。啊，若无哦，紧抓万的啦，会去予这个扫秋千败了了。你讲煞未？我还阁好好伫遮未死的啦，你着要分财产？我看吼，这才是你今仔回来的目的，对无？啊，你若安尼讲啦，我当然嘛是关心你，才回来看你的啊。嗯，关心。美秀没想到，走了一个俊杰，又来了一个秀莹，好像怕他霸占邱家的财产一样。说实话，他并不稀罕邱家的钱，他只希望能够与俊玲白头偕老，平安地过一辈子就好了。不过美秀也幸运地有邱茂山这个好公公。自从她嫁进邱家后，邱茂山跟丈夫邱俊玲都相当的疼爱她，所以秀莹对她坏也就不放在心上了。邱茂山从以前就希望有个贴心的小女儿来跟自己撒撒娇，可惜唯一的女儿邱秀莹却是个凶悍贪婪视钱如命的女人。幸好美秀既温柔又乖巧，当她累的时候，美秀还会帮她捶捶背消除疲劳，这就是养女儿的好处啊。而在茂山的三个子女中，唯一最乖最不需要让她担心的就是俊玲了。俊玲为人老实，做事实在，继承他开了20几年的米店，目前经营得还不错。美秀有空时也到米店帮忙，一家三口快乐幸福地过着。或许是心宽体盘，美秀渐渐胖了起来，仔细检查才发现自己怀孕了。啥？你讲啥？我要做爸爸，我要做爸爸。是啥啦？阿爸在睏啊呢。无要紧啦，阿爸若是听到这个好消息哦，无得看哦，比我更加欢喜。对，我进来甲阿爸讲。哎，俊玲。当邱家的两个男人知道美秀怀孕之后，简直把美秀当成了宝一样，什么事情都不准美秀做。还请了一个佣人来帮忙打扫家里，以免美秀动了胎气。这样的情形看在秀莹眼中，当然是气极了。她觉得自己根本是邱茂山从垃圾堆里捡来，要不然呢，她以前怀孕的时候就不见邱茂山这样高兴。7个月后，美秀顺利地产下一名女婴，取名为邱小婷。刚出生的邱小婷也受尽了宠爱，邱家两个男人争着轮流要抱她，她的一颦一笑都牵动着这个家庭。当她生病的时候，两个大男人也会跟着她一起痛苦，就连小婷牙牙学语，音都发不清楚，他们就感动地认为小婷是在叫他们。连小婷刚学会走路，他们还特地地拍照留念。然而这单纯美好的小幸福却随着时间一点一滴地消失，在那天骤然停止。李秀，物件做好未？这边好啊啦。稍等吼，阿兄就回来啊。啊，你底下面吼做好吼，下面就放出来。我知。
那安尼，我先来看物件。三年了，邱茂山等着邱俊杰这个不成才的儿子出狱已经三年了。他希望在这段日子里，俊杰能够得到教训，不再逞凶斗狠。所以他今天特地在门口放上火炉，希望俊杰进门的时候跨过火炉，把以前的倒霉事都烟消云散，再吃碗猪脚面线，期待好运到来。嗯，好，干爸。好，坐起来。嗯。阿爸看你哦，即摆身体敢那较勇壮呢，阿妈继续大财。以后你都要好好做人，唔能够像较早安尼懵懂，知无？阿爸，我知啦。我袂像以前遮尼戆啊啦，我即马有巧啊，安尼就好。咱一家伙也总算团圆啊。是讲，你以后是怕什么？怕什么？我怕什么？先待在厝诶啦，过一阵啊，才出来找头路。哦，准起来，啊无安尼啦，你吼、哦、先去咱家己诶米家去斗相共。对啦，阿兄。最近吼、哦，比较生意做好个呢，你回来吼、哦，拄好会当来斗相共，安尼吼，米想嘛较免遐无用。啊，好啊，我来暂时哦，去米家斗相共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美秀一看到俊杰那双眼睛，过去不愉快的回忆又再度回来了，眼皮又开始不断的跳着，好像预言即将有什么不幸的事情要发生。你是在怕啥啦？怕我把你拆成萝卜哦？啊，你心妈已经是一个囡仔的妈妈，还搁怕啥？哦，安怎？我现在比去年是毋是好足济？予你看甲安尼心肝皮薄彩啊！你莫乌白讲啦！我敢乌白讲？你家己知知的啦，无你的面是安那红叽叽。我袂跟你讲啊！美秀心里觉得很恶心，俊杰怎么可以对她讲那种话？而她的内裤会不会是俊杰偷的呢？又为什么要偷呢？隔天早上，邱茂山便领着俊杰、俊玲到米店开工，美秀也开始一天的行程。喂完小婷后，便忙着打扫家里。美秀，嗯，你今仔日是不是安全去？嗯。那呢，咱家用的伊都。嗯，倒呀，紧困啦。哎呀，美秀，好啦，啊？收到你了，你
有感觉怪怪无？是安怎子？感觉外口有人在偷看呢。外口？嗯。没哪有可能啦。稍等下啦。李秀，你是安怎心？疑神疑鬼，这是咱家呢。秀玲，今仔日我去大伯房间整理房间的时阵，看到内底有足侪色情杂志的呢。原来是安尼哦，这有啥物通好大惊小怪的啦？这足正常的啊，我人遐已经三十几岁安尼，啊看这幻想者，这难免的啦。伊若无看遐哦，我顶多会替伊烦恼。也毋过，昨我的内裤无去啊，头拄啊，我阁感觉是大伯在偷看呢。我想应该袂啦。俊玲，我讲的是真实的啦，想着安尼哦，我都足惊的啦。安尼哦，啊无好啦，你莫烦恼。明仔载吼，我甲帮你想办法。周姐。爸。阿爸。嗯。我有一件代志吼。想要问你甲阿兄的意思，什么代志？阿爸是安尼啦，我咧想吼，阿兄嘛已经袂少岁啊，是毋是应该帮阿兄找一个对象？哦，哈哈，要对我娶新娘啊？好啊好啊，上好找一个水姑娘，互我做某啦。哟，阿爸怎么无想到了？恁阿兄嘛三十出头啊了，阁是咱苦家的长子。早就好娶某生囝嘞，呵，稍等下吼，我早点食了，来去找王美婆，替咱介绍一下。阿爸，你伫遐烦恼咧，媒人婆，找一个哦，较水的，身材较好的哦。嗯，会啦，我会叫伊好好啊，甲咱介绍一个较水的啦。这摆我一定要找一个比美秀搁较水的查某囡仔做某。热心的王媒人已接到消息，立即展开了行动。只可惜那些女孩子一听到是俊杰，又明白俊杰的过去，都纷纷回绝这门亲事，甚至有些长得丑的还认为是俊杰高攀了他们，根本不给俊杰好脸色看。该被看作啥事？恁爸只不过爱佚佗，无使你讲抬着伤尔，敢要看做啥？俊杰这辈子从来没有这么窝囊过。这外表他比俊玲好看，照理说应该可以找到比美秀更美的女人做老婆才对。可是为什么他连一个像样的女人都找不到？最后竟然还被丑女嫌。想到这儿，他不禁更兀自了。吃饭啊啦！哎，什么吃什么饭啦？你来遐到阵吼，十点钟了也未转啊，唔知你创啥嘛？啊，要急死！阿爸，你莫烦恼啦，咱先吃饭，无得卡吼，阿兄了咪就转来啊。我先接电话。喂，是。啥？好，我马上过。多谢你哦，多谢。你来遐的消息。安怎遐？拄仔陈咧敲电话来讲，阿兄伊搁伫乌白车搭遐，甲人冤家相拍，爱我马上赶过去处理。搁甲人相拍？吼，这个囡仔正害拢讲袂听了。真个，头后礼拜去甲恁遐载转来。我知，你放心。美秀，
阿爸，我你照顾一下，我先来去哈。有事啦，有事啦。可是说也奇怪，俊玲出去三个多钟头了，却一直没有他们兄弟俩的消息。阿爸，电才来啊！啊！电才去，什么事啊？吴俊玲是你后生哦。是啦，阿阮俊玲是安怎？伊出车祸当场死哦。原来刚刚俊玲急着去找俊杰，在路上的时候。因为前方来了辆开远光灯的车，俊玲被强光刺得看不清楚，一个不小心发生车祸，当场死亡。不可能，俊玲平常时驾车拢真细意，哪会可能出车祸？警察先生，你敢会认唔到啦？啊？对啦，会认到人未？这是死者的证件，为死者的身躯找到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啊四年，四年，你个爸啊！你在这里占领我，把你的老窝啊，你散去啊！四年，拢还是你啦！我若歹见你，再你再来，再来见家咯！阿爸，谁来才怪我？我哪会再发生这种代志啊？而且我也无叫你载我啊！志玲，志玲，我怎样找这么恁倒位？恁倒位啊？在病院内底。志玲，志玲，冰心，冰心，冰心啊！阿爸，一场意外造成了天人永隔，俊玲的意外死亡不仅摧毁了他们，就连邱茂山也病了。美秀强忍着内心的伤痛，完成了俊玲的丧礼。表面上她看起来很坚强，但是她自己知道，她的心已经跟着俊玲死去了。然而，灾难并没有随着美秀死去的心而终止，反倒像是受了魔咒般，一波一波紧随而来。上过艰苦的应该是美秀啊才对啦，实在是吼有够可怜的呢。啊，年纪这么轻就来酒馆，阿爸，你敢袂感觉安尼伤过残忍？你到底是想要讲啥？无啦，啊，我是想讲，咱是毋是应该让美秀啊可以改嫁啊？若是毋知影内情的人，会继续讲咱这尔自私，这尔无讲道理，啊，强迫美秀啊来替咱守寡咧。啊，是要嫁三外哥啦？人美秀哦，在咱家就住好好，是安怎硬要叫伊改嫁啦？有话毋是安尼讲的啊。好啊。美秀啊，啊，你的意思？阿爸。一世人，我拢是出庭的母，顾家的媳妇。我即马只有一个想法，就是甲小婷好好啊成长大汉，我着心满意足。好，安尼真好，你较想资格做我顾家的好媳妇，顾家。要么换两个伊带落来。无啦，阿爸。什么无啦？袂用得啦。人美秀哦，是咱邱家的媳妇，咱家照顾一下嘛是应该啊。阿姐啊，以后这样代志哦，就莫阁讲啊。唔知影煎着什么药啊，竟然连准吉啦都咧替美秀啊讲话。俊杰的笑容让美秀感到有些不寒而栗，但对俊杰的仗义直言还是心存感激。
只是不久后，美秀才明白他的真正用意。大伯。嗯。美秀啊，你身材阁保持了袂歹，一点仔拢看袂出来，已经是一个囡仔的老母啊！我要来看小婷啊。银安死了，伊一个人生活，本来因为伊的水引起大伯笑笑，有一遍。大伯竟然要强奸伊！这找来的下情，那会跟我跟美秀就同款嘞？俊杰知道美秀并不喜欢自己，为了达到他的目的，他决定仿效色情书刊里的情节，来逼迫美秀就范。原来是安尼哦，安尼真好啊！伊就嫌弃我去用关过啦，唔肯答应我的追求。美秀，你是查某人，你讲我应该爱安怎做呢？这，我知影啦，我以前哦有较放荡，啥物过？今麦我都变老啊！伊为什么都是唔肯接受我呢？啊！大伯，你唔免那尔悲观啊！我伫想吼，你若是拍拼表现，予迄个查某囡仔看，到落尾哦，迄个查某囡仔一定予你感动的。真是的啊！嗯。医生，多谢你。大伯，你是伫创啥啦？啊，免惊啦。我是哦，我要甲你啉一杯啊，感谢你啦。不行啊，我不行，搁啉啊啦。无要紧啦，搁啉一杯就好啦。好啦，大伯，我不行，搁啉啊。我头先讲的，我要提前来房间睏啊。好啊，你先去睏，我随便去睏，哈。创啥？我无哩啦，是要来甲你退火啦。笑，你的笑问题吼。当然啦，无安尼哦，哪有法度甲你骗着？你在厝内底参啥？我内感觉足热。哈当然是好物啊。春宵一天，但千金啊！咱就莫讲这废话啊！我保证一定会足爽的，哈！
你走，你走啊！太公了。就叫人出去哦！出去，你跟我出去，听到无啦？啊，拄我唔知是啥哦，宋达叫到这么大声。我袂听，我袂听，你跟我出去。美秀几次想要告诉邱茂山，但是却被俊杰威胁不准他告诉邱茂山，要不然他就到处宣扬是美秀勾引他。美秀也想要离开邱家，却又无处可去，无依无靠的他总不能带着小婷一起在外面流浪吃苦吧。最后美秀考虑到现实生活，只得继续忍耐。他心想，往后只要小心提防跟俊杰单独相处就好了。但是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，很多事情并不是都能尽如己意的。干妹，是要怎？你想啊，你倒是跟阿爸讲，你是不是有心啊？无无，阿爸，我无，我无啦。你搁讲无？美秀啊，枉费哦，枉费阿爸安尼遐尼爱护你，你竟然做对不起出名的代志，你去跟人讨价伊啊，你实在阿爸足伤心的啦。阿爸，跟你伤心话，我真正拢去讨价伊啊啦。是大伯伊，伊安怎？伊安怎？你讲，讲啊！美秀终于把那天所发生的事情原原本本告诉了邱茂山。茂山一听，自然怒不可遏。然而，这也或许是美秀宿命里躲不掉的孽债，注定要与俊杰纠缠一生。只是十五年后，俊杰为何暴毙家中？凶手究竟是谁？而美秀与茂山、小婷的神秘失踪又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一段让人血脉奔张、充满曲折的恩怨纠缠才正要开始。阿爸，你去哪里去？阿爸，你去啥嘞？咱无代无是甲我拍啊！我无代无是甲你拍，我拍你吼，是因为你吼对不起你小弟啦。无，你的良心是叫我报起来咯。电日电午啊，你拢敢甲强奸？是咪就甲你讲的？阿爸，代志不是安尼啦，是咪是？好，你拢莫讲。
恁就是讲你温骂我、暗看我，我都未发现，都唔知。我跟你讲，你是我已经不信了，你知无？阿爸，你爱相信我，我会当对你手抓。我屈尊个对天空手抓，我一定好好对待美秀。若无，出门叫你搁卡死。美秀啊，阿爸知影讲你是有委屈啦，但不过阿爸感觉讲这边主角伊是真心的呢。知讲你无愿意啦，但不过你巴肚内囡仔是无辜的啦。对啊，你即马就看迄囡仔面子上，嘛给我一摆机会。阿无恁阿爸嘛跪落来求你啦。阿爸，你莫安尼啦。你想。多谢你，安尼就好个啦。我早上来当客，我来走啦，我来走啦。我早上来当客啦，我来走啦。隔天，邱茂山便与美秀一同到医院做检查，确定美秀肚子里的婴儿是男的。这个消息让邱茂山十分高兴。因为男丁单薄的邱家终于有后了，面对这个即将在七个多月后出生的长孙，邱茂山显然十分重视。几天后，邱茂山便简单地替两人举行了婚礼。美秀，辛苦你啊。喂啦，阿爸。哼。有啥物通好辛苦的？我看哦，应该欢喜唔才对。咱俊烈才生了几个月啊，尔呢？今嘛，直接让咱俊过来。安怎？我敢有讲唔对？好啊，这件代志是我做决定的啦，是我叫美秀啊叫俊过来。你若要骂哦，骂我啦。阿爸，我毋是迄个意思啦，我要来敢骂你嘞。啊，只不过吼，我感觉就奇怪啦。为什么这么赶紧就要结婚啊？离婚吼是不是嘛？哼，我唔对啦，你是哦，才是我的囡仔。真正有？哎呦，真正是吼，我敢那这导游看袂出来呢。无你是好啊呗？这件代志吼，你是也无唔对啦，是总结来写。阿爸，你若这么为伊啦，连伊做着代志，你都不爱怪伊。美秀啊，确实无做唔对代志，
是我甲叶啊，你才有心啊。准过啦，这种查某人你还要治哦？阿姊啊，你别较尊重的啦。你妈咪就是我的某啊，以后你分寸搁不了，阿无你就莫怪我不尊重你啊。你，煞煞去啦，凊彩你啦。美秀与俊杰结婚初期，俊杰对美秀还不错，也很认真地在管理米店。可是性欲强烈的俊杰常常不顾美秀的感受向美秀求欢。刚开始美秀只好勉强应付，可是等到怀孕后期，美秀为了孩子的安全常常拒绝俊杰，使得俊杰只好往外发展。为了发泄性欲，他开始上酒家花天酒地寻求快乐。我等下，来，金姐。哎呦，你会当卖啉烧酒无啦？安怎啊？想我啉烧酒醉啊？我会安尼哦，这拢你害的。蔡叔公哦，你去教我一招，我都袂去外口找查某啊。我拢已经八个月啊啦，安尼对囡仔无好。骗笑的哦。你爸才无咧信啊！你爸哦，今一定要黑啦！哎呦，你莫安尼啦！你娘的啦！我跟你讲啊，你爸哦，今日就要啦！美秀经过医师抢救后总算生命无忧，只是肚子里的小孩就没有那么幸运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两个男人都愣住了。经过这件事情以后，原本就没有感情基础，只因小孩而结合的两个人感情越来越坏。俊杰不再管理米店的事情，更加沉迷于声色之中。喂，起来起来起来，甲恁爸起来，恁爸今日要挃啊！你是在创啥？你干啥个啦？我是恁人啦，你也听我的啦。敢要硬吹硬气？我跟你讲啦，那不是你冤枉，我今仔要死啦！
害死囡仔，不是我，是你啦！不敢讲。你先都袂用得折磨我，囡仔都已经死啊！你先都袂用放我走，我走。你走，无这么简单啦！你把阮囝害死，你敢害我一个？饱受这般折磨的生活，美秀实在生不如死。俊杰的脾气是越来越暴躁，甚至有时美秀怀疑他疯了。美秀跟茂山两个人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茂山劝也劝不听，索性就任由俊杰去了，但却造成俊杰更加没有节制的花天酒地、狂嫖烂赌，终于引发了一场让两人震惊不已的祸事，并且陷入了极度不安的恐惧中。你们小夏，你是哭无山了？恁囝去准个欠阮交警100万啊！今期也唔爱认交啊，阮今仔是来收账啊。什么？100万？对啊，含讲恁囝要去准备钱。爸啊，今仔日阮兄弟若是无看到钱，绝对袂走的。真不好做。邱茂山气得心脏病发，送医急救，急救后总算无大碍，但是面对邱俊杰这个不成才的儿子，他真的心痛啊。阿爸，对，我不爱了，我不爱跪了，你哪跪了？我不爱跪了，我无做唔着代志啊，无做唔着代志，你阁好意思讲嘞哈？哦，真搞，甲人大囝欠了几百万嘞，可甲我你败了了啊！你命啊！啊，等你死了，遐钱毋是共我是我的。是查某，我先甲摕出来用，啊是查某倒啦。哎，啊你，啊你咧讲啥物话？啊你袂堪咧？哎哎，阿爸阿爸阿爸！死啊！你莫阁跑，我甲你警告，你若阁跑，我真正吼受气，我害死你！啊你，好啊，你真正唔正经，你袂叫人要好好教训你，你袂你袂着白硬甲你。你讲我，我，你袂有啥物要你死的，你讲哪讲我？俊杰，你放手，放手啦！啊！小兵，小兵，小兵，快点走！小兵，快！啊！拜托，妈妈说，妈妈说，妈妈给你。小兵，我咯，小兵乖，小兵乖。麦克，麦克。你是阿爸对不起，阿爸对不起你。小婷，此时的俊杰已经接近疯狂，尽管茂山跟美秀怎么劝，都已经无法控制了。俊杰欠的这100万，最后还是邱茂山出面，但没想到俊杰却越赌越大，短短几年间，家中剩余的祖产几乎败光了，甚至连安身立命的祖屋也被俊杰拿去抵押。茂山遭受连续打击，觉得对不起祖先跟死去的妻子，更牵累了美秀，自责之下身体越来越差。幸好小婷已经长大，在学校的功课也很好，有这样懂事的女儿，美秀才稍微感觉安慰宽心。
钱的，听到？厝内真正无钱的啦。知影，准要娶你当阵啊，你有拍一挂金仔给你，金仔，你知影无？那是准你老好我，我无可能替我你去跋脚啦。我跟你讲哦，你若无提着，我就跟你另去查某去，因要叫嚣。我嘛袂替予你啦！你娘嘞！你娘嘞！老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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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想袂到，已经啊这么大，我生到真水哦。啊，卡叔哦，看你卖予查某囝，介绍应该袂歹啦，哈。你放下！我做你当上天了，囝！啊，上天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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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你，到上天保护啦！你有啥物代志，你找我讨，你要保护我，我都无要紧啦！上天保护你啦！我甲放开哦，会用啊，金仔摕啊，若无，都莫讲啦！我替了你，你到上天保护啦！哼，金仔啊！你就讨袂听。美秀知道，依照俊杰的个性，被逼急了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为了预防万一，美秀豁出去了。她趁着俊杰不在家，简单收拾一下行李，带着小婷跟茂山离开了嘉义县大林，来到嘉义市落脚。刚开始，一家人过得非常辛苦。没想到一个月后，竟然在那里遇见了以前的朋友孟娜。正巧孟娜要开一间卡拉 OK 店，知道美秀以前是学会计的，便央请美秀来帮忙。后来美秀见的世面多了，知道男人喜欢什么，为了生意也就愿意穿着清凉一点来招揽生意。去年初，孟娜将一半的经营权给了美秀，两人正式成为拍档。那个时候小婷已经是个亭亭玉立的高中生了，但邱茂山的病情并没有因此而跟着好转，反倒是随着年纪老大，老人痴呆的症状越来越严重。大部分的时间，他都忘了自己曾经做过什么事情。不过尽管如此，美秀还是很满足，因为她希望日子能够永远这么平顺地过下去，其他的她真的不求。是你，你来这做啥？原来俊杰自从美秀离开以后，还是继续沉迷于赌博，赌场来追债，他还不出钱来，不止房子被高利贷拿走，连脚也被打瘸了。往后的日子，俊杰难以为生，只好靠大姐秀莹的接济和行乞度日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俊杰一边打听美秀三个人的消息，终于得知三人在嘉义市落脚，而来恳求他们收留他。美秀，我知道我错，是我不对，当初我不应该这么爱跑脚，我现在也受到家事，请你原谅我。不可能，我现在过得很好，我
我袂过较早的日子。阿爸，我知影我不好，请你原谅我，我会第一好你的啦。早知影今仔日会安尼，你动车那袂晓想啦。阿爸，你真咪想过后一摆机会给我？我真无简单才找到你，我真正找你找足久的，你一定要想念我阿爸，阿爸。你想啊，阿爸，伊害咱害到无够凄惨哟。你想啊，我知啦，我知影吼，准起来以早，互你食袂少苦。哎，不过搁较安怎讲哦？剩起来嘛是我亲生的后生啊，对无？我即马看伊安尼才可怜，你讲叫阿爸无管伊，阿爸实在不忍心呐。而且伊即马已经跌到假死啊！你得原谅伊啦吼，你想啊？阿爸，秘书，你请你原谅我啦！我一定好阿个，我袂就较早来啊！秘书。我没看到。禁不住俊杰的苦苦哀求，美秀终于点头答应让俊杰留下来。只是没几个月，俊杰又故态复萌了。美秀不给他钱，他就开始偷家里的钱，等到被发现就恶言相向，有时借故到卡拉 OK 店帮忙，其实也是趁机向美秀要钱。为了这些事，常和美秀、茂山、小婷三个人起争执，只是不晓得为什么这一天竟然发生了这样骇人的命案。知道整个来龙去脉之后，李组长明白这整个命案的真相一定要找到美秀三人才能解开，而美秀他们现在又究竟在哪儿呢？紧张紧张，吃饭再去讲啦。妈，有警察来咩啦？系啊，那边有人出来要安怎？无要紧啦，咱就继续无代志，紧紧食啦。哦。好家仔，伊无停出来，咱紧食食，紧来走哈。嗯。咦，这三个哪面熟？啊，就是。紧紧来走。陈美秀、胡小婷，对吧？陈美秀，你讲这件代志到底是安怎？那不是我害，那不是我害啦！陈美秀，你较冷静。其实我并无讲人是你害啊。经过这几天的调查，我知你的过去真可怜，我嘛真同情你。也毋过，我嘛是爱问好清楚，你老实甲我讲。这件代志到底是安怎？哦，组长，我跟你讲，人是我害的。无啦，不是，是我害的。不是，是我害的啦。组长，你别听伊讲，我就是我，人是我害的。这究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三个人都争先恐后的要承认自己是凶手呢？这桩扑朔迷离的命案背后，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的秘密？真相往往令人瞠目结舌，扼腕浩叹。您拢莫阁讲啊！恁三个老老实实，把迄天发生的经过，甲我讲清楚。好，昨天我跟你讲。美秀说，那天卡拉 OK 店打烊，她下班回家。
小婷哦，实在是足唔捌礼貌的咧，啊到今哦，连叫我一声爸爸拢袂晓啦。你本来就唔是亲生爸爸。不过是安尼讲无唔对啦，啊是讲吼，哎呦，啊是讲咱好歹嘛是翁仔某啊，啊算起来哦，你嘛是我的查某囝啦，啊，哦。嗯、我无想要跟你讲话啊，我要睏啊，请你回去你房间睏，走啦、啊，出去啦，出去啦。别想啊，这几年来哦，你的身材哦，佫保持啊足好个呢哈。你是伫讲啥啦？我是讲哦，咱已经分开几啊年啊，敢讲你拢袂想要迄种个？歹势。我袂想，一点也拢袂想。我要甲你讲，这世人哦，我无可能阁甲你做伙啦。出去！你搞出去啦！美秀啊，你敢有需要甲话讲啊这么绝吼？出去！出去啦！出去啦！美秀啊，美！恁娘的，若不是恁爸这么摆脚，伊老这老实在，让你看衰笑。Thank you.
动，我搞动作啦！我恁爸惊啦，对我恁老的。请你帮忙我米秀甲小婷回无罪。爸爸。